哦，大件的三晕都可以解，所以我不再害怕大件了。哦，是这样吗？嗨，晚上好。法师改版还蛮强的啊，而且我现在已经完全不用回魔，就是我心灵转换现在已经是不放了。有没有变硬我还感受不到，因为我觉得变硬我还没什么感觉，但是确实是有变痛啊。我等一下来一招一招跟大家介绍。改版后的紫禁或让流星重力要先选哪一个？你打架吗？一半哦。那我比较建议流星啊，反正一定不是重力嘛，因为重力只有打架有用啊，所以你如果是还要顾及练功的话，绝对不是重力，那就是混乱跟流星之间的 PK。 那为什么我会推荐流星？因为它比较广域，除了广域之外，它打人其实也会痛，而且流星打人比混乱容易中，就是它的命中比混乱高。看流星，我记得流星有改强，流星有改强吗？好像没改强。流星到底有没有改强？会多加火属性伤害啦，那就是变比较痛嘛。那实际变多痛，其实也没有人知道，范围变超大。对，你看它之前，我记得流星好像跟冰雪暴差不多一小圈，但是现在你刚刚看我这样，你看超大一坨，整个基座都比它小。然后我那个小小那一坨是我的娃娃，我的娃娃是死棋，所以死棋的范围是本来流星的范围，你们就看得出差异。等一下啊，我看一下，这是现在的流星。Hello， 我的死棋也捆吗？所以如果只有一招紫禁的扣打，就是一定是推流星啦，打架练功都有帮助。那第二招就是混乱，因为混哎哎，刚刚有小小的有没有？应该就是小流星，就是之前的混乱也很推荐要做。第二要做就是混乱，因为混乱现在除了可以打人比较痛之外，它还多了一个寄生体效果，所以现在的混乱就是打人可以定人。那因为法师本身定技就很少，法师除了地之旋流的混乱束缚之外，不是地之旋流的束缚之外，哎呦，有点痛啊！我现在没办法一心多用。练功困惑需要常驻吗？不用不用，我的困惑只有 PVP， 只有下拉 PVP。请问有学冰河吗？没有，撞一发太贵了，我撞不下去，心痛痛。我很想学冰河啊，但是好贵啊。困惑可以降目标命中，会不会让怪打不到你？我觉得你多花那个时间降它。打不到你的，你还不如多放两招把他打死，因为你以电攻来说，怪的血量一定没有那么多啊。如果怪血量没有那么多，那你何苦多放一招，不管是降他防还是降他命中，对不对？哦，然后还有改的一个很明显的是冰雪暴，再也不是围着自己身边，是丢出去放。你看，我现在就丢到这个基座。丢基座太大只了，看不清楚。你看到了两样蓝装，妈，我要ban你！你才掉蓝装，你全家掉蓝装。有啊，法师有变强。我昨天晚上打，真的头破血流，没事就要隐身到旁边回血，隐身到旁边回血。但是现在我可以从头站着打到底。我觉得法师变强的程度是中氪以上的玩家可以转。就是如果你本身是练那种不上不下的职业的话，练法师练功效益会有明显的提升。那打架的话，可能还是要看你本来是什么职业啦。可是，还是要看你的收藏那些你有没有做 INT。如果你本身是宝珠转法师，当然是比较无痛。对啊，我变胖了，怎么样？我胖我骄傲。我们先来测试，我先来测试红晕解红晕，这是紫晕，紫晕解不了。哎，有没有人红晕我一下？我要看红晕是不是可以解。有啊，我在开播啊，可以，红晕可以解，它这个是亮的。等一下，哎，我要恐惧，谁恐惧我一下？哎，耶、yeah! ，可以可以可以，
但紫晕没办法，就是恐惧跟红晕，那这样跟黄晕一定也可以嘛？那还有什么？大件的三晕可以还是不行？可以哦，大件的三晕都可以解，所以我不再害怕大件哦，是这样吗？被人加冰的时候可以再按一次解掉。然后你不能解哦，只有我可以解哦哦，所以解铃人需系铃人。好，打架的部分想测的东西都测完了，混乱可以定人，然后试吃等差，所以等级差很多，发动率超高。然后冰冻现在可以解除超多东西，所以冰冻现在很好用，可以习惯把它放在快捷键上，因为我本来就会用冰冻，所以我就放在快捷键上。但我知道很多人没有用冰冻的习惯，对，那就是可以开始习惯用它解状态。大家晚安 ，Good night。另外，天堂二 M 立章五最新改版消息已经出来啦，已经开放3月23号改版事前预约，丰富的奖励等你来拿哦。在韩国，不论是打架或是练功都非常夯的职业奴工终于出来啦，大家敲碗敲很久吧。另外呢，还有古代之岛跟一些新地图以及装备新的神圣赋予，都会在3月15号公布详细资讯。当然，大家最期待的1周年 TJ 券出来啦，一共有5种，有职业、胡金、装备复原、付费装备复原以及典藏，真的是大放送哎！ TJ 券日期计算是在3月7号之前，所以玩家们不要太兴奋，把装备点爆，时间已经过了啦。本次更新率先登场的是奥林匹亚异教徒的地下墓穴，有点像是格斗擂台，集结全世界的玩家20v20，还不赶快大腿抱起来！听到这次的改版介绍，有没有非常期待、非常兴奋啊？我是小精灵汤明灵，喜欢记得订阅我，到时候在直播跟大家介绍最新改版消息哦。